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乳腥草、汁菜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全株具乳腥氣味，中藥名乳腥草。性味功能：辛、寒，清熱解毒，消痈排膿，利尿通淋。石金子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身複葉護生，中藥名石金子。性味功能：辛、苦、平，小毒，寒氣止痛，消積，驅風濕，散瘀解毒。愛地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對生，中藥名出山虎。性味功能：苦、辛、微寒，消腫排膿，散瘀止痛。野茼蒿，外來植物，中藥名野木耳菜。性味功能：味微苦，辛，性平，清熱解毒，調和脾胃。牛矾呂，鵝腸菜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鵝腸草。性味功能：甘、酸，性平，清熱解毒，散瘀消腫。紫背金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紫背金盤草。性味功能：味苦，辛，性寒，清熱解毒，涼血散瘀，消腫止痛。牛膝菊，外來植物，中藥名辣子草。性味功能：味淡，性平，清熱解毒，止咳平喘，止血。地耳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水生植物，濕生植物，中藥名田基黃。性味功能：甘、苦、涼，清熱利濕，解毒，散瘀消腫，止痛。細風輪菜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細風輪菜。性味功能：味辛、苦，性寒，散瘀解毒，驅風散熱，止血。青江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，中藥名青江藤。性味功能：辛、苦、平，通經，利尿。金燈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寄生，藤本，中藥名菟絲子。性味功能：辛、甘、平，補腎益精，養肝明目，固胎止瀉。荔枝，外來植物，一回乳狀複葉，中藥名荔枝核。性味功能：甘、澀、溫，無毒，理氣止痛，溫中散寒。甜果藤、定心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有卷鬚，單葉對生，單葉近對，中藥名甜果藤。性味功能：苦、涼，活血調經，驅風除濕。藤蔻、蒲煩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護生，中藥名菊皮藤。性味功能：味微甘，性平，清熱利尿，活血消腫。白花油麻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三出複葉護生，中藥名白花油麻藤。性味功能：苦、甘、平，補血、通經絡，強筋骨。風箏果、風車藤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風車藤。性味功能：澀、微苦，性溫，溫腎益氣，結晶子為。